你妈凶一个。怎么凶呢？这是？是的。生气。我生气了。我生气了。狠一个，给妈狠一个。啊？狠一个，像大老虎一样。老虎怎么狠呢？这是老虎这里这个。怎么叫？哈哈。那老虎请一句到酒店了，开不开心？你 happy 不 happy？ OK 不 OK？ 喊的事不喊的事？孩子。啊，洗洗睡吧。该睡觉了。对。到睡觉时间了。笑容消失。是，那你得睡，好吧？是吧？好吗？好不好？好不好？爸，没饭还鸡腿，走，给你放哪里啊？给你放这里。好。妈妈，我要这味道。好的。耶。这都不成功。拜拜。看着你一天天长大，就好像小树苗在生根发芽。看着你一天天变化，我多想让时光快停下来吧。看着你一天天长大，就好像小树苗。喂，这家，这家呀，你过去。妹妹，我去这打电话呀。喂。
什么？谢谢宝贝。第二个。还吃不吃啊？还吃。嗯。